宝宝们，今天咱们吃一个如假包换的真蟹柳，这三只蟹柳可成贵了啊，比我这只假模型的龙虾还贵呢，你瞅瞅。来，必须得配点我们家秘制的三盒小料油啊，然后我看看我能不能给它一口闷，如果我要是能闷成功的话，咱家宝贝们给小仙女来一个免费的双击好不好，谢谢你们啊。嗯嗯啊